的一个轮胎，直接把石头和背包全都绑上的，就这样晃下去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罐儿哥，新疆无人区河道挖域，无信号、无网络，长达90天之久。今天是我们检域的第34天，第34天的时间，我们要回家了，往下游走。这块露营地现在就还剩下面条、老陈、椰子口他们还在这里，我们要一起出发了。最后的时候，他们这里就剩他们2个了。老陈还在捡石头，这些所有的吃的这些用的东西全都放在这个地方了。他们能用的就用一点，不能用的就放在这个地方了。我们剩下的还有很多这些米面不是很多了，米就特别多。其他的什么油啊，全都放在这些地方。你的肉酱就在这里的，你的鞋子也不穿了，新鞋子你不要了。面条他们还在选这些石头，这些通货料，是因为从这里走下去太远了，我们实在是背不动。有些料子我们根本都不带，就丢在这里，要捡起来放在这个地方。如果说有需要的朋友可以拿走，不需要的就一直堆在这个地方。我们要穿着水裤走，这些鞋子什么的都放在这个地方。如果说有哪位挖鱼的朋友下来，如果说没有鞋子穿了，我们这些全都是很新的鞋子，只不过我们穿了一阵子的，都是特别好的。包括这些帐篷，这些帐篷是留在这里的，这里杂七杂八的东西。不是我们不讲究卫生，好朋友们，是因为很多东西放在这个地方，其他朋友是可以用得着的，丢在这些地方。现在老陈和面条一直在清理这些东西了，辛苦他们了。我们来到每个营地走的时候，尽可能的把营地打扫干净。有些东西能留下的、有用一点的，我们就留在这里。或许我们用不着，其他的挖鱼朋友肯定是用得着的。包括这些鞋子，有可能在外面来说肯定不会捡这些鞋子穿，但是在这个河道里面都很有可能。如果说你从最上游走下来几十公里，走到这个地方，鞋子坏了你怎么办？有这样一双鞋，那肯定是最好不过了。很多的东西全都留在这里。还是那句话，我们用不着的，可能很多朋友是用得着的。不是说我们不爱护环境，在这个地段太稀缺，很多东西我们就没有丢掉，也没有烧掉它。我的大包，我里面有睡袋，有帐篷，帐篷就包在这个旁边的，特别小的一个帐篷，我这个就背下去了。有可能我们路途当中还要休息，还要露营，很多东西我们都是背上的。出发了，面条再见，老陈再见。准备了大包小包，还有红的绑了一个轮胎，直接把石头和背包全都绑上的，就这样晃下去了。沿着这个水直接往前面走，走的比我快多了，应该有70、80斤，只能靠这个轮胎把它运下去。慢慢拖。对呀，这个轮胎都压扁了。下面是石头，上面是一个包，加油吧！现在的水比较小，都不好晃，慢一点，注意安全。现在的河水太小了，要是让它自动走的话，它就飘在边上，就给卡住了，用人这样去推它，才能到这个河中间来。现在的水冲力不大，在这里又被磕住了，被托底了。朋友们，我们每个人都是大包小包，椰子壳2个，小包1个，大背包，大哦，挎一小包，后面背一大包，瓶子也是有一个大包。我这个包就显得更高一点，其实里面不重，我的一个睡袋就有7、8斤，它占的位置比较高，把整个包都占满了，看起来比较大，但是重量不是特别重。我们这会儿走在这个河道里面，这里是一线天的位置，本来2边全都是这种山，我们走到这个河道下来的，就没有换上面的山，2边是石头，特别窄。走河道顺便可以捡石头。第二的话要近一点，有恐高的，换山的话他们特别害怕。11点钟不到，我们就开始走。走到太阳已经落山了，还没到我们的营地，我们中途要休息一晚。小红的话，今天可能是太遭罪了吧，这个轮胎水太浅了，冲力也不是特别大，拉的料子特别多，处处都在沉底。看一下，这个是它的睡袋，放在包里面的，打了个沁湿，这个至少有，我认为有30斤吧，打湿了，这个太重了，不要了，就放在这个地方。如果说有其他挖鱼朋友上来的话，我认为这个睡袋是可以用的。这个是买了个新的，只是说打湿了，我们把它丢在这个地方。再看一下他们在弄的这个轮胎，这个轮胎上面有很多的东西全在上面的，要找这个布把它包起来。是因为这个轮胎往下放的时候，现在水很浅，一路下来跌跌撞撞，还是走到了这个位置。我们从这个位置下去到28那里还有几公里的路，几公里应该要走个1个小时、2个小时左右。这会儿的时间我们赶到那里，可能天黑应该赶得到的。就沿着这个河道一路往下面走吧，把这个轮胎绑好，我们就出发了。